还是没有。有没有？下来就反的。就是整个左前臂、左小臂，然后还有指头连接到手掌的部分。如果我今天是被砍到脖子或者大动脉，是不是就是很冤枉？对啊，是真的是很冤枉的一件事情。还是阿姨，还是阿姨，还是你，然后下来就砍了。他们只有一次而已嘛，没有第二次了。不好意思，麻烦先不要挡住这个出入口，来。就是整个左前臂、左小臂，然后还有。连接到手掌的部分，对。那这个以后会不会影响到手部的功能？我也不太确定。那当下你有反击吗？我当然是预防躲啊，甚至躲到柜台里面。对啊。那如果我今天是被砍到脖子或者大动脉，是不是就是很冤枉？对啊，真的是很冤枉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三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九四要客诉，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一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 即时新闻不漏接。